好了，开了。关门。看一下看到哪些东西，下面。我给他确认了，而且这是手表测。 这样什么都看不了。这里面吗？能把这个打开吗？手在吗？好。有点歪啊，太傻了，会的，有点歪，不行，不行啊，戴着脖子上给谁看呢？哪个是焊点啊？焊哪了？给再展示一下。是这个地方，是有点歪。戴在脖子上谁看啊？哪个地方在看了？上面很成功，你看不出来哪个地方？这地方看，有一点，那歪歪的那个。手艺不行。